朋友们，今天吃个上头神器牛骨髓。太香了！哇！太上头了！哇！哇！哦！牛骨髓。
来啦。今天这个好像有点大。这筋为什么咬不动？我天！我今天动了1个多小时呢，哎，咬不动真的。妈呀！今天这牛骨髓吃个稀碎。你说这为啥这筋咬不动？今天这个视频有种预感，肯定会挨喷的，吃的太埋汰了。这里面有刺。这次买的牛骨髓没有问题，这个筋一定有问题，就是我动了1个多小时咬不动。